收听 AI 播客节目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听我们的播客。然后今天想跟大家聊一聊胎儿在发育的过程当中出现了一些畸形啊，但是这些畸形呢，其实又不会影响到它的生长发育，或者说出生之后的健康。这个还挺有意思的。那我们就开始吧。咱们第一个先来聊一聊常见的胎儿的微小畸形啊，就是那些不影响健康的小瑕疵。OK， 对，第一个问题啊，就是说哪些超声下的小的发现是属于微小畸形，然后它们都有什么特点？其实常见的就挺多的，比如说像那个颈项透明层增厚，就是在11到14周之间的这个超声，它的这个厚度超过了 2.5 毫米，就算是增厚了。然后这个有 10% 的可能会合并有染色体的异常，但是大部分的宝宝都是完全正常的。听起来好像很多这个指标都挺容易让人紧张的。对啊，像那个脉络丛囊肿啊，然后脑室扩张啊，肾盂分离啊，这些它只要是孤立的，没有合并其他的畸形，绝大多数的胎儿都是可以自己长好的。对，包括什么心室内强光斑啊、单脐动脉啊、股骨短小啊，这些其实单独出现的话意义都不是很大，就是都是属于这种正常的变异。对，就是真正有问题的是极少数。如果说这个超声发现了有微小畸形，那我们应该怎么去应对才是比较合理的呢？其实大部分的这种微小畸形，它只是一个超声下的一个小的变化，它并不影响孩子以后的健康，也不需要特别的处理，有一些它甚至会自己消失。所以关键还是要看是不是合并其他的异常，对不对？对，就只有当这个微小畸形同时合并有其他的超声的软指标异常，或者说有结构的畸形的时候，它的这个染色体异常的风险才会上升。这个时候医生就会建议你去做进一步的检查。对，但如果说只是单纯的一个微小畸形，那它绝大多数的预后都是非常好的，家长也不需要太担心。就是说，在面对这些超声发现的微小畸形的时候，咱们做父母的最需要关注的是什么？其实绝大多数的这些小的异常都不会影响宝宝出生后的健康，只有在极少数的情况下，它同时合并有其他的问题的时候，才需要引起重视。所以就是说，大部分的情况其实家长是不用太焦虑的。对，没错，对，因为大部分都是一个暂时的一个发育的表现，那真正有问题的是极少数。所以大家只要按照医生的建议去随访，然后结合自己的年龄、家族史，这个检查结果综合的去分析就可以了，没有必要自己吓自己。